哦，现在来到目的地，双柏港海哦。这几天风大浪大，因为也没有什么捕到什么货，只是只能顶住，赚不了多少钱，所以就在海边赶海哦。来，喷喷运气，带着我的武器哦。我还是阿元第一个过来哦，都没有酒意。都吸得紧紧的，一听到脚步声，它就出成一团。哇，这里，你看，可以了哈，螺还算是可以的。你看，只干了这么一点点哦，螺，这里有一个，哇，隐藏的这么隐秘。可以哦！哇，你看，听到我的脚步声，来一只什么？哇哈，还是牛左，哦，一起是命哦！它冲过来，老婆，一只硬骨马，看它的牙齿跟鳗鱼的牙齿不一样，这是硬骨马，观看能力也挺强的。刚才听到我的脚步声，直接有冒出来。你看，这是一片裙带菜，哇，像草原一样。因为这一段气温一天比一天的暖和，它就一天比一天的茂盛，跟着季节走。有裙带菜约得起来练习。哇嘎，说来了就来了，你看，哦，带菜，你看，这是一个海葵。我们动一下，它就飞进去了，就隐藏了。哇！你看，这个石块里面也隐藏了一条蜘蛛。哦，别跑啊！你跑！哇，这条够大哦，这条自己不可以哦，把它带上啊。2条了。螺，老婆，你这有发现螺爷的钱？哇哈，这里又来了！哇靠！这里又来了，哦，哇靠，又来了一条自己棍，哇，自己棍挺多了。你有发现？哪里？大的，这么大，这么大。一路有，再少，这么大，这么多。来，继续再找哦。看了。是不是一条鱼？模模糊糊，好像是的。想一下，哦，这又走了，又走了，哇，鱼还挺那么快。哦，把它夹住，哦，又跑了，跑哪里？啊，这边，在这边，在这边，慢慢，哦，哇啊，原来这条魂钓，你看，受伤了。还有一条啊，哪里？啊，露出了尾巴了，我说了一个，哇，这条比较好清，你看，又来了一条哦，可以了，2条，出来了好几个球子了，从码头那边一直赶到这边硬骨鳗，2条混钓，3条自己捕，可以啊，2个海蛎的，这个球都是老婆捡的，但是还是不止新，因为海面氛围温度比较高，也是说海边阴影机给大家带来欢乐的时间。那这一期的视频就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的观看与支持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